无极道长，已经来看望您老人家了。巧儿也来看望您老人家了。老伯，多谢了。哎，不必多礼。我叫苏乐，是女真人，在关里关外来回跑，做些小买卖。敢问二位是从哪里来的？晚辈来自武当。哦，我是耿玉京，这位是巧儿姑娘。哦，难怪你们像是南方人。哦，对，武当山。啊，武当是武林的圣地。看来你们的功夫一定很高了。不敢当，不敢当。听说这关外啊不太平，乱得很呢。您怎么带这么大一支商队啊？没那么乱，我常年四处行走，辽东黑虎镇一带我都很熟悉。二位意欲何往啊？我要去找一个叫做耿京世的人。耿京世？嗯。没听说过。哎，他是你的什么人呢？他是我的一个亲戚。刚来关外的时候，他给家里来信说，在黑虎镇落了户，后来突然间就断了音讯，这么多年也一直没有跟家里联系，因此特来寻找他。啊，黑虎镇这个地方不大，找个人很容易。不如咱们结伴而行。好啊，正好，可以互相照应。与老伯在一起，我们岂不是更省力？哎，走啊！啊！好吧。老伯，你说他们为什么一见着咱们全都跑了？他们看出你们是大侠，所以吓跑了呗。
那人你看清楚了吗？看清楚了，格格，就是他。居然把士兵伪装成商队，这其中必有什么阴谋。据说他们这一次是去给大明上供。晦气！就。呀，辽东如此辽阔，定是个富庶之地。我看这个地方挺荒凉的，你哪里看出来的富庶啊？哼，你怎么知道此地一定荒凉呢？我们走了那么久，连个茶摊都没有，人烟稀少的地方啊，定不会太富庶。说的倒是有些道理哈。说到茶摊儿，巧儿，你是不是累了？不累啊，我就是随便说说。莫急，我们再走1个时辰，那里有家客栈，我们就可以吃饭歇脚喽。走。亮哥，你什么也不吃会死的。你喝呀。再喝点儿。
吃点鱼肉，不吃身体会受不了的。吃点吧，多吃点儿。你们看，前边就是黑虎镇了。要是东方大哥和水灵姐，他们都在就好了。还是让水灵姐他们在神农架休息吧，这一路太辛苦了。呵，怎么后悔跟我来了？后悔，后悔死了！要不是答应爷爷照顾你，我才不来辽东这么远的地方呢。啊，是哈。前边就是客栈了啊，你们先去歇息。我去办点事儿，一会儿就来。哎，好。去。刚刚咱们聊到我姐，我才想起来，我昨天晚上梦到她了。你梦到她什么了？我们一起参加歌会。我们一家人都在一起。放心吧，玉晶，我们尽快把辽东的事情办完，然后就可以回去和水灵姐他们团聚了。嗯，咱们去那客栈看看。哎。月落西山黑了天，家家户把门栓，西路君子们客栈，鸟本山里无归山，鸟本山里有来神助，无要归山得安然。同地七夕六里娃，脚踏马郎紫金砖，脚在地，头顶着天，迈开大步走连环，双足站稳扛硬派。来，小二结账，来喽！哎，客官，这边请，刚烧好的热乎乎的羊肉，刚烫好的酒，嘿嘿，管够。你们先坐啊。今年下半年，你们会喜得贵子。谢谢仙姑，谢谢仙姑，谢谢仙姑。来，谢谢仙姑，谢谢仙姑。走。哇，原来关外算命是这样的，有意思啊。西路君子本客栈，鸟本山外乡人，没什么要问的吗？啊，仙姑是本地人哈。这清香的柏树烟，能召唤神灵，让你看清去路。仙姑这是何意啊？不要归山的安然。他说的这些都是道上的行话，我觉得我们可以去问问试试。走。
欲求何事啊？仙姑，我想打听一个人，叫做耿京世。今时还是旧时人？人事如今又一新。晚辈愚钝，还请仙姑明示。把手拿来。哦。你这命相，倒是和一个人很像。仙姑，那个人可是我爹。是不是你爹我不知道，但此人跟你的血脉相连，必定是血亲。有劳仙姑了。那个人的名讳可是耿京世。这两个中月灵这是求什么呢？他叫耿二。耿二，武功很好。18年前，他在比武大会大显身手，大汗要封他为金鼎武士，他却执意不肯，带着有孕的妻子回到了关内。瞎子走路不知坑，小羊上山遇虎行。可惜呀，可惜呀！仙姑，听说后来他是被什么人给杀害的？鱼见石而不见钩，只见利而不见凶。当心呐！当心呐！仙姑，那耿二的家在哪里？出门向东走，走啊走，看见几间破草房便是。走。哎，等一下。多谢仙姑。谢仙姑。走。撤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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就是我父母当年生活的地方。我们能够顺利的找到这儿，也是因为有他们在天之灵保佑。阿弥陀佛。玉晶，
玉清，快看，这是你小时候的衣服。这一定是我娘当年给我做的，只可惜我无缘穿上它。爹，娘，荷儿回家了，回来了。娘，我一定会找到凶手，给你们报仇。我一定会，我一定会。私人已逝，我们现在做的是一定要找到凶手，帮他们洗净冤屈，这样才能告慰他们在天之灵。我一定会的。起来。还有小鞋子，真好，娘。水灵呢？水灵，水灵，水灵。东方大哥，你终于醒了。水灵，多亏你了。醒了就好。这是哪儿？我们怎么会飘到这儿？我不知道。我们也算大难不死了。我们不知道在水上漂了多少天。再等等，等我的伤好了，我就送你回去。
会是农家，回家，会是农家，会是农家，回家。东方大哥，东方大哥，你醒醒！东方大哥。 不好！撤！主人，主人，苏老伯，没事吧？苏老伯，您别怕，我们马上给您疗伤。走。 哥哥，快走！一定要把他抓住！ 老伯，你感觉好些了吗？怎么样？多谢玉京少侠了。老伯好些我就放心了。天太凉了，披件衣服吧。东方大哥，对不起，我知道你会疼，可我没有办法。等你伤口不发炎了，就不危险了，啊？ 累不累？快点喝点酒暖暖身子。哎，好。好剑。哦，您说这个，这是一把七星剑，它原本属于七星剑客郭东来的。我们此次来辽东，也是为了寻找他。
当年郭东来在赫图阿拉出现过，真的吗？我的商队也要到赫图阿拉去送货。如果你们愿意，我带你们去打听打听。太好了！这样再好不过了。关外山匪也比较多，老伯，如果你一个人独行的话，我们也很不放心的。是啊，还是巧儿心细呀。我日后会注意的。来，哎，好。东方大哥，你的伤口已经封住了，等你烧退了，应该就能脱离危险了。从这里到赫图阿拉并不远，但必须要从人烟稀少的地方穿过去。好，小儿，走。哎，可是您的伤……啊，不碍事。走啦。哎，这，撤！石灵，你歇一会儿吧。你别乱动。昨天看你的伤口溃烂发炎，我没办法了，连这个都用上了。用它做什么？我把它烧红了，给你烫伤口，你这才清醒的。这是怎么疗伤的土法呀？你别怪我心狠啊。你昨天昏迷不醒的，这江边又一个人也没有，更请不来大夫，我只好……石灵，平时看你柔柔弱弱的，其实你下手一点也不软。东方大哥，你是不是在怪我？你救了我的命，我感谢你还来不及呢。那你现在感觉怎么样？好多了。哎，你别动，别动，躺好了，静养几天再看看。没想到我堂堂7尺男儿，竟然成了一个废物。水灵，真是谢谢你了。你跟我还客气什么？来，你趴过来，我再看看你的伤口。
这种花有消炎止痛的作用，我师父告诉我的。你忍忍啊。石良，真是谢谢你了。也不知道玉晶和巧儿他们现在怎么样了。上好的老酒，哎，来，皮货，上好的老酒，新打的皮货，白菜，来看一看啊，来看看白菜了，小总，看看，哎，这看不错，哎，山珍野味啊！来点吧，来点肉吧，啊，快走，又香好吃啊，来点吧，羊肉。老伯，这里就是赫图阿拉。哈哈，天上地下别无二处，旷野之大，只成就了这么一个赫图阿拉。东方大哥，你醒了，你等我一下，我去给你拿吃的。辛苦你了。来，吃点。你饿不？还吃吗？不吃了，你吃点吧。这赫图阿拉跟我想象当中还真是大有不同啊！比起中原，这辽东啊，还真是要多几分异域风情。是啊，我本以为此处该是一片荒芜才是。这一路啊，我还担心干粮带的不够呢，看来我的担心是多余的。多余了。哎，荒芜的土地上，住着一群野蛮人。你们中原人就是这样看待我们女真人的？我们对辽东实在是不甚了解，你可千万不要见怪。哎，如今形势紧张，中原能见到辽东此番盛景的人本来就不多，又因为牵扯到国事，人人都怕遭误会，大家都尽量避而不谈。那剩下来的人呢，连道听途说的机会都没有了。啊，是啊，百闻不如一见嘛。哎呀，不过这路途遥远，再加上辽东民风彪悍，不是人人都敢来这个地方的。哎，玉晶，玉晶，你看，这个烛台好别致啊！哎，
中原的姑娘，好玩，买个烛台吧。哎，远近只在人心。老伯说的是啊。姑娘，喜欢就买一个吧。好，老伯我们走了。这个做的不错呀。走，走了。姑娘，你看啊，都是新抓的啊，回家啊吃也行，养也行，来一个啊！看着好就来一个。啊，走了。干嘛啊？走吧，我们快走吧。走了。走。哼